哇，有点大。带鱼大丰收，这么粗啊，流血了啊，流血了。流口水了。用这个来找刺身。这个刺身吗？什么都刺身，刺身，刺这身。条熊要咬到指头都要断掉了。那有两种，一种是大眼的，这是小眼，这是大眼。为什么品种不一样吗？品种不一样。银皮肉了，太漂亮了，这个颜色。海上无数缸。这个是钓带鱼的钩，凯哥。海底下70-80米，钓上来的话，它会有热气压。啊？哦，气了。是要排气。一夜一夜想吃什么？想吃什么？吃好了。这是什么？哥哥？这是金线鱼，真正的金线鱼。还有你的小心点。这是青南大桥。文昌的青南大桥。收了，收了。这些都是钓口鱼哦。大鱼很厉害，大的好吃啊。那有两种，一种是大眼的，一种是小眼的。看这个有多长呢？这个。哇，哥竟然弄那么大带鱼啊！我有钓了，刚从码头拿回来的，我做香煎带鱼给你吃。好啊，多久弄好啊？肚子有点饿了哦。那我其实泡过白香鱼，孙老板给你垫垫肚子。好，先，孙老板泡好了，来。哪里买的？看着好吃啊！这是我在抖音上从双11豪物节刚入的白象重庆酸辣粉，尝一下，根根劲道爽弹，一口上瘾。真的好吃啊！我也想买点哦。来，我教你，左滑逛抖音商城或者直接点评论区，一键入手我的同款保障囤货。抖音双11打直球，一键立减不用凑，上亿神券共超值。抖音官方大力支持，国产品牌超多小众保障国货都压到了全网超低价，爽快下单不懂满减，保障你国货挖呀挖。好的，我这就去逛逛。你先吃酸辣粉，我去煎鱼。好。吃饭。好，来了。哇，哥，你煎的带鱼颜色好看哦，一看就是好吃。尝一下。好。拿个起子尝一下。挤一下。好香啊。尝一下。也有这种吃法的？对呀，这鸡是我们自己种的。试一下。这带鱼是钓口的带鱼，不是脱网的，所以才有这味道。不错。是吗？好吃啊。这是带鱼头，我拿来搞汤。带鱼头这样搞汤的？这是带鱼的鱼翅。看你吃那么香，我要吃整块的。你吃整块的。好吃不？好吃。这么好吃，下次带我去钓呗。你不怕晕船的话可以啊。不晕船啊。带鱼这样子煎好吃。我尝一下你今天炒这个地瓜叶怎么样？肯定比你炒的好吃，是吧？不错。香煎带鱼，你们可以试一下。